哎，这啥？哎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我操你的傻狗！哎呀，别过来！哎呦走开！爷爷家，你这不是能走吗？你的旋风快递到了，看你总这么坐着，也不是个办法，我就给你找了个秘方，西米达。他们的是我打扰人找来的风衣，给你扎几针就好了。没听说过保住百病吗？我就知道你是装的，把劲啊！你给我滚犊住！玉华当年怎么就没想到捉脚啊？本来种种融融有泪有雨，现在种种茫茫连滚带爬。狗在前面跑，风在后面飞，人在衣裳淌，针这么在脸上